惠宁时间一马五四的晚餐，它的创作者是意大利文艺复兴时期威尼斯画派的代表画家提香。这幅画描述的场景呢，是说耶稣复活后在以马忤斯这个地方遇到两位门徒，他们最初并没有认出他来，在一起吃晚饭，当耶稣掰饼的时候，他们突然认出了耶稣，然后耶稣就消失了。这幅画创作于1530年左右，现在保存在巴黎卢浮宫博物馆。我们看到呢，画中呢提香努力啊表达的景象的庄严和谐，同时呢画面上的很多细节，包括餐桌上的面包与酒、餐桌上的盐，还有餐桌下的狗，都是各有寓意的。惠宁时间，法国巴黎。